4、3、2，好，大家好，我刚刚拿到了孩之宝出的 Marvel 黑标系列的无线手套。那相信大家之前有看过一些玩具人，还有乔老师的介绍。那我自己拿到之后，我突然发现说，它跟之前萨诺斯的无线手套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它有只要有握特定的手指的话，就有不同的音效组合。那我现在发现大概有3种，那我现在来秀给大家看。第一种是当五指全握的时候，对，那这是第一种音效。那第二种是我们如果是做弹指动作，就是拇指跟中指握起来的音效。好，这个音效听起来就有点很像是故障的样子。对，那第三种就是中指跟无名指握起来的时候。对，这是第3种音效。那应该就是只有这3种了。那这些好像是说明书啊，或是说明书上面好像也都没有介绍到这样。那最后就是一个，它还有一个按中间的宝石，然后就会有一个，很像是启动的音效这样。对啊，对，就是做的比之前萨诺斯的手套还要用心，这一点还蛮让人家感动的。是啊，那其他的音效就是活动手指的时候的音效这样。也算是一个小发现吧。是啊，那如果你玩无线手套有在发现其他音效的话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，然后和大家分享。好，那这个小分享的影片就到这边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